下面我们来学习这个因式分解第二部分啊，就是这个高端方法及较难题型。因为我说过，学校老师呢除了会讲课本上的那几种方法以外，还会补充一部分方法来讲。比如说我们在上一讲是不是学过一个这个双十字相乘法？那么这一讲呢，我们还会介绍几种方法。来，首先看一下例一啊，这道题呢其实是在告诉你用某一个方法来进行某种类型的因式分解。阅读把多项式 x 的方减 3x 减10分解因式得这个玩意儿呢等于 x 减5乘以 x 加2，那是不是用十字相乘法分的，对吧？减5加2就是我们的这个减3了。由此，对于方程 x 的方减 3x 减10等于0，可以变形为 x 减5乘以 x 加2等于0，解得 x 等于5或 x 等于-2。来，他把这个东西是不是当成一个方程了，对吧？我们说了，如果你学了因式分解以后啊，十字相乘法这一部分学完了以后，对于某些类型的一元二次方程，它是可以解的，就用十字相乘法来进行处理。来，现在再看一下，观察多项式 x 方减 3x 减10的因式 x 减5 x 加2与方程它的解 x 等于5和 x 等于2之间的关系，我们发现什么东西了呢？你有没有什么想法？你其实应该可以看出来，如果我把5和-2带到这个式子里边，这个式子是等于0的，说明这个里边就含有因式 x 减5和 x 加2，对吧？那这个5和2跟这个10有没有什么关系呢？是不是有没有发现是10的什么呀？因数啊，10的因数。可以发现，如果这个是方程的解，那么这个就是这个方程的因式。这样，若要把一个多项式分解因式，可以通过其对应方程的解来确定它的因式。这个方法呢，叫做因式定理啊，或者叫做求根法啊。用因式定理来进行因式分解，或者叫做求根法。那么具体方法，我可以跟同学们解释一下啊。求根法怎么来分呢？每次你都先去看一下这个常数项的因数啊，常数项的因数，比如说10，它有哪些因数呢？正负1、正负2、正负5、正负10。注意是正负啊，你不要小学思维哦，觉得这个10呢就是什么1、2、5、10，完全不对啊。正负1、正负2、正负5、正负10。下边干什么呢？把这样的因数往那个里边去带一下，往整个这个式子里边带一下，会发现有一些因数呢能让这个式子等于0，比如说我们把5和-2带进去，是不是就能让它等于0了，对吧？当你发现把5带进去它等于0的时候，这个里边就有因式 x 减5，你5带进去能让它等于0，这里边出来的是 x 减5，因为只有5减5是不是才能等于0，不是 x 加5啊？你如果把-2带进去，发现它能等于0，说明这里边就有因式 x 加2啊 ，x 加2。那我们总结一个通项，如果你把 a 带进去，发现这个式子能等于0，说明里边就有什么呢？就有 x 减 a。如果你把负 a 带进去，能让这个式子等于0，说明这个里边就有因式 x 加 a， 是不是就这么回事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求根法啊，求根法，来给同学们简单总结一下。第一个，它一般来说啊，我估计你们碰到的题目呢，一般来说都是在一元多项式里边，比如说这个是不是就是一元的？没有 y， 没有 ab 什么之类的，一元多项式的时候，往往可以进行这个用这个求根法来操作。但是对于多元的，其实也可以啊。这个我在我的初一竞赛班里边其实讲过啊，初一竞赛班里边讲过。那么第二个怎么操作呢？把常数项的因数往整个式子里边带，能得出哪个等于0，就会出现对应的因式啊，对应的因式。那么具体怎么操作？下边呢又解释了一下。例如，现在我们是不是要分这个3次方，对吧 ？x 3次方减 3x 加2，观察可知，当 x 等于1的时候 ，x 3次方减 3x 加2等于0，则你有没有发现它把1带进去了，对吧？2的因数本来有正负1、正负2，你现在把1带进去以后，发现它等于0，说明这个里边就有一个因式是 x 减1，那导致这个东西呢，应该等于 x 减1乘以 a，a 为整式。即 x 减1是这个东西的一个因式，那如何我们去确定 a 呢？下边他又告诉你一个方法，可用数式除法，也就是我平时经常说的大除法。
在这儿呢，拿这个 x 的3次方减 3x 加2去除以一个 x 减1，因为它乘以 a 是不是等于它的？但是有一个小问题，你有没有发现那个原式它的2次项是没有的？所以在这儿呢要补全啊，每次用这个整式除法、大除法去除的时候，都需要把项给补全。被除数没有平方项，所以补一个0x 的方。如果除数缺项，其实也要补全，就被除数、除数都要补全。下边呢就开始去做除法，怎么上商呢？我们这个地方只有2项，所以你应该在第2项上面上商，一定要让商乘以除数的首项等于被除数的首项，所以你应该用 x3次方除以 x， 是不是等于 x 方了？对吧？就商一个 x 方，得到 x3次方减去一个 x 的平方，就用 x 方啊分别乘它们俩，然后呢做减法，跟你小学学的那个常除法是一样的，对吧？0x 方减负 x 的方，这儿非常容易减错啊，不是减 x 方，是减负 x 的方，那应该是等于一个 x 的平方了，对吧？等于一个 x 的平方，然后呢，把这个东西再挪下来，减 3x， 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商一个 x 跟它一乘，就是 x 方减 x， 负 3x 减负 x 等于负 2x， 再挪一个2下来，商一个负2，就负 2x 加2，然后整除了。说明我们的因式是不是应该是 x 方 a 那个因式啊 ，a 那个就大写的 a 那个整式应该是我们的 x 方加 x 减2，所以 x3次方减 3x 加2呢，它等于一个 x 减1乘以 x 方加 x 减2，这是不是就是你刚才那个商，对吧？这是你刚才那个商，然后我们再把这一部分进行一个十字相乘法的处理，可以分成 x 减1乘以 x 加2，但是还没有做完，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前面是不是有2个 x 减1，我们可以把它写成幂的形式，对吧？暑假也说了，这是有要求的，一定要把它写成一个幂的形式啊 ，x 减1的平方乘以 x 加2，这样呢就把它做完了啊。这就是告诉你如何来进行这个用因式定理、用求根法来因式分解啊，来因式分解，给了一个具体的例子，下边呢它就要让你来处理了。哎，我觉得像这一个大家就没有必要因式定理了，对吧？这一个你怎么办呢？你是不是直接十字相乘就可以了，对吧？我们一个负2凑一个负1，你是不是应该是减2加1啊？所以第一个空写一个 x 减2乘以一个 x 加1，这个完全没必要用因式定理来做。那第二个呢，就开始要用那个了。原因是在这儿是不是又出现了3次方？观察可知，当 x 等于几的时候，这个玩意儿等于0，对吧？我说你应该把什么样的数带进去呢？你是不是应该把常数项的因数往里带，对吧？3的因数正负1、正负3，你首选把哪个带进去呢？我一般人是不是都会把1先带进去？好，当 x 等于1的时候，1加1减5加3，哎，正好等于0。可得就是当 x 等于1的时候，这个玩意儿是不是等于0的呀？可得 x 什么1呢？你想想 x 等于1，1得怎么着1才能等于0啊？1是不是得减1啊？所以应该是可得 x 减1是这个多项式的一个因式，然后让你去来进行因式分解。下边该干什么了？是不是开始大除法了，对吧？已经有个 x 减1了。好，这一次呢，我们来大除一下 x 的3次方加 x 的平方减 5x 再加3除以一个 x 减1。这一次呢，项是全的，3次方、2次方、1次方常数项都全了，不用再添东西了。开始上商，这儿是不是先商一个 x 平方啊？x 平方乘以 x 就是 x 的3次方，然后乘以负1就是减 x 的方。好，我说了这儿很容易减错，是 x 的方减负 x 的方，它应该是 2x 方，对吧？2x 方减 5x， 这个地方商什么呢？商正 2x， 目标是一定要它们俩相乘等于这个，对吧？那 2x 乘以 x 就是 2x 的平方减去一个 2x， 好，挪下来。负 5x 减负 2x 是不是应该是负 3x？ 负 3x 加3，那么在这儿呢肯定商个负3，导致这儿就是负 3x 加3，哎，整除了是吧？我们已经把这个东西商是不是已经出来了？那导致原式是不是应该等于 x 减1乘以一个 x 的方加 2x 减3呢？做完了吗？没有吧？还记得我们这一部分要干什么呀？十字相乘吧。所以3次的你试了一个出来了以后，它就变成了一个2次，对吧？
变成2次了，我们就可以用十字相乘了。这一个我们应该是加3减1，对吧？那应该是 x 减1乘以一个 x 加3再乘以一个 x 减1，做完了吗？还没有，因为有2个 x 减1，是不是再合并一下？所以跟那个题完全一样，就是我们 x 减1括号的平方再乘以一个 x 加3，这样呢，我们就把这个因式分解是不是就已经做完了？好，那么这道题呢，其实就是一个用求根法啊、因式定理来处理的这种类型的题。我们还可以简单的总结一下啊，对于一元 n 次多项式，可以用求根法。每次呢都把常数项的因数往里带入进去以后，你会发现有一些值呢能让这个式子的值等于0。那比如说我们把3带进去，它等于0。那这个里边呢就含有 x 减3这样的因式。把负3带进去，它等于0，说明它就有 x 加3这样的因式。然后试出一个来了，你可以用大除法，是不是达到一个降次的目的？当然这个还比较简单，它毕竟是个3次方的。那假如说4次方怎么办呢？你除完一个，你是不是还剩个3次方？再进行一次操作，再带一个进去，或者干脆就同时带2个进去。哎，我发现有2个值都能让它等于0。那把那2个呢因式乘一下，哎，我们有一个 x 减1，有一个 x 减2，那就是 x 方减3x 再加2。哦，直接用这个大个的除以 x 方减3x 加2，那么剩下来是不是又是个2次了？直到把它降为2次，我们就可以用十字相乘法来操作。好，这种方法同学们听明白了吗？那么我就讲到这里。